大家好，我是婷婷，现在是养好的第15天，除了偶尔有点咳嗽，其他没有啥症状了。现在是头也洗了，身上早点洗了，没啥事儿，都是洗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保暖，千万别冻住，别受寒了。现在家边都小友咳嗽比较严重，白天咳，然后夜里睡之前咳，早上睡醒咳，睡着之后不咋咳，带点去检查检查，不然这最近2天老刷到，要么白肺，要么是那个心肌炎。每次夜里一刷到这视频之后，人吓得瞌睡都睡不着，带着他去检查检查，这样心里边放心些，是吧？安心，是吧？俺比较害怕这个病。拍了片的。为啥给你拍出来？万一不敢给你误诊了，假如说是个病毒性肺炎的话，在上成输咱输不了。要是个普通的肺炎，咱管输，知道吧？哦，你听着他有。这必须得看片子。我说你听着他这。听着有验证。100多块钱。我得片拿去。这你儿有验证听。他现在。听着有炎症，来拍个片子。做个 CT。你本上有，反正来医院里啊，大多数都是老年人跟小孩儿，是。老年人还多一些，小孩还少些。就是老年人，都咳嗽，咳，有点咳嗽，有点难受吧？不难受吗？那有的咳声从肺里不带劲。他支气管里有炎症。我让看，注意点手机。有炎症是吧？支气管炎啊。肺的没事没？肺的没事吗？肺的没事，现在是支气管炎。都支气管炎。这输水好吧？吓死了！不过检查了之后，心里都放心了。支气管有点炎症，肺的没事，给他喝点药都好了。赶紧吃饭吧，都1点多了。吃点那茄子、萝卜。我想吃萝卜蔬菜，不想吃茄子。不想吃茄子？你想吃啥的？我特意给你炒的茄子，连辣椒也没放。你看，不好吃。不能挑食，啥不好吃？啥都不好吃，那就别吃饭了。找袖在哪边？刚开始看我炒的茄子不想吃，你看这一盘分完了。遇到别往外播，无论做啥饭、炒啥菜，你都得去尝试，你才知道它好不好吃，喜不喜欢吃。不能一看，哎，我不喜欢吃，我连尝都不尝。